肯定不对吧？就是要唱反调，这个时候来白沙湾哦，才没有人呐。2个人上来就是我们的啦。对，我天王你怎么找一个素人跟我一起做啊？他哪是素人啊？我跟你讲哦，他是收音的，没有他你怎么会有声音？跟他说谢谢。等一下，你说这个时候来没有人？对啊。他们是怎样啊？他们是怎样啊？哎呀，想不到，什么？这社会是不是变了？唱反调人怎么那么多啊？你看，满满的都是。没事，不要唱反调嘛。我就喜欢唱反调啊。喜欢唱是不是？对啊。确定？我超爱唱反调的，拜托。我觉得你蛮帅的。我最丑了。我觉得你很聪明的。我笨的跟猪一样啊。我觉得你超会主持的。我最不会主持的啦。不会做伏地挺身我伏地挺身超强。对，我觉得你不会做伏地挺身，也不会吃沙子伏地挺身吃沙了，这有多难？当我傻了是不是？吃沙太过分了。但寻找个落脚处，我们去垦丁住一晚 ，OK 了 ，Go。来，这什么情形啊？大家都一起来垦丁唱反调啦！忘掉了，冬天的垦丁哦，你不去我去了。这次要把垦丁好吃好玩新住宿一次都挖空空。在地人带路了，港口边超便宜的海鲜，还有全馆用快木手工打造的新开幕旅宿，超吸睛的海鲜豆腐锅。来剧住一晚重头戏即将登场。什么？这是今晚的闹酒处 Follow me。东辉哥，这个民宿的这个庭园设计得很好还不错。有我的影子，我觉得它应该是参考我的形象设计，完美质感。我有跟你讲，这家是今年2月才新开幕的啦，它号称呢全馆都用 Hinoki， 用快木。拜托，怎么可能呐？你想的跟我一样，怎么可能呢？Hinoki 一天天就很贵，怎么可能整馆都是啦？我们去戳破它的真面目。我们今天就是要真实的把它介绍。那我可怜规间 Hinoki 呀，是不是呢？嗨，你好。请问一下，这是漂流木吗？真的假的？这个也是吗？都是对，那是我们老板专长一手的块木。是呢。是呢。连面长啊！你们这间真的整间都用这个 Hinoki 设计？对，全馆。那就贵耶呢。老板其实老板引导后呀啦。在保密，在保密。我的天哪！你看一柜台，哇！你看这全部，你看这地板，你这样子进来，你看这东西嘞，哇！你进来鼻子闻到的都是那个香味。你看演服务生，你好，可以跟你握个手吗？你真是我的Hinoki，太夸张了啦！你要不要去过人家？嗨，你好，你是来这边住的客人吗？对啊，我来这边玩。你本身也是原味。我是跟你说，你不用这么闻，人男朋友在那边呢。对，然后我们去看一下，我们参观一下。拍谁啦？这个人交交朋友啦。记下一笔，回去跟琪琪说。做效果你不要这么认真嘛。你看这里这么有设计感的快木墙，而且每个地方都充满了小巧思还有这个礼品区啦，来到这里不止住宿，还可以带小礼物哦。在这边吗？哎呀，哇，这边还可以走出来哦，秘境的感觉哦。哎呦，我们今天做的房型有很厉害吗？我们的 VIP 房，应该是只有大厅 Hinoki 房间就没有了吧？都是卖 gay 哦，里面也是卖 gay 哦，怎么可能？纯手工打造的，有一点夸张呢。知道了，全部都是还纯手工打造。我跟你讲，好给引导后呀。那后面介绍一下，还有小院子呢。哇，可以晒日光浴。真的，你往那太阳照进来可以做日光浴。这边有日光浴，你看，这边是直接在这边洗澡可以看到山呢，洗澡也可以啊，600块啊，要有3景呢，这边刚好是3景，然后你看我在这边洗澡，躺着嘟嘟，躺在这边看出去可以看到山呢，哇，而且这边太阳也可以洒进来，也是日光浴，不错。我真的不得不说老板真的不愧是个懂享受的人，处处都有不同的小惊喜。该不会从这里就开始Hinoki？这个也是Hinoki的纯手工，真的假的？真的是推到前辈了。我太激动了，跳进去了。请脱鞋，请脱鞋。好，你们先请。一打开门，那个香气就灌出来了。你自己看哦，全部都是啦。
修行呐！哎，这个都是呢。哎，重点是一进来，你那个鼻子一吸进，全部都是那个香味。丹姐，这个衣柜不会也是吧？正确，这个这个也是。不要闹了啦！纯手工做的。哎呀，真的是的，哎，我先在这边住，你今天就睡这里啦。哦，谢谢你，我终于可以独当一面。OK，帮你上锁。干什么东西啊？里面有一点黑，有一点。是不是？我跟你讲，你进去之后啊，然后关起来啊，那个香味更浓，更试看，不要试看。没关系，我先看一下房间好了。你可以看看。我觉得他想跟我当一面，我有听到。不会整间都是吧？重点这个床架就是我们这师傅他是全部手工做的。你说这整个这样子，这全部都是。对，一般我跟你讲，一般我们在住那个很厉害的5星级酒店的，就是只有那个视觉的享受，对呀，还有触觉的享受。这边是还有味觉的享受，嗅觉全部都闻到哎。真的不得了哎！全馆的木头都是用檜木和肖楠木手工制作的，这是要花多少的心思和脑力激荡啊！重点是檜木散发出来的芬多精，让人家感到非常的舒服，非常的放松。德威哥振作一点呐！我看到夕阳海，那个是海吗？那个反光很厉害，那是海吗？吗？这边还有 view 呀，这边还有面山背海，顶级的享受。哎，你看，哎呦，今天有我嘞，哎，太漂亮了啦！哇，好棒哦，很美呢。哇，这边真的是仙境呢，太浪漫了。哎，你看，平常时候就要做功课嘛，是不是？好不好？我们今天媒体大曝光，今天看我们节目的观众就有。哎，这边是阳台嘛？对。啊，为什么这边还有一个阳台？双阳台，双阳台啦。啊，这边可以看山景呐，你看，有不？这边看到是啊，背山面海，很棒哎！哇，哎，通的啦。哦。看海的双阳台啊，可以从那边走过来，再从那边走过去，而且你看外面有放这个，可以让你做这个日光浴。你看出来外面看到这么棒的 view， 视觉的享受，在里面全都是 hinoki， 闻起来味觉的享受，住的又舒服。我跟你讲，这一集就在这边，不出去的，我买主题。啊，不要了，我有点饿哎，我肚子饿，怎么不出去？谁说饿就要出去？这里面有海鲜。你聊这边有。这间店来都有海鲜。这里的氛围真的让人住了就不想走嘞。我们不用出去没关系，今天是1博30，有晚餐。啊，这么好，那还等什么？想不到吧？这里居然有海鲜，而且是很老啊！你看这只，你看这只，大船入港好不好？哇！上面载的完全都是很老啊，最新鲜的海鲜。哎，谁料得到这个住的地方会有这么丰盛的？这边有鲑鱼、牡丹虾，这边龙虾，要吃什么自己夹。当然是吃龙虾。哎呀，我又不是呆呆的，来。哇沙比干温的。哦，哎，但是不得不说，他们的龙虾真是新鲜。新开幕民宿1博30，超级享受！广告之后马上回来继续带你大口吃好料。专业的 special， 德威哥是不是该回去休息啦？哎，就搞刚的呢。我本来想说吃宵夜可能就是什么豆浆油条，还是什么，就是像拍戏的那种宵夜，因为我们拍戏有时候放宵夜就是很随便，就买一些。还有是没卖完。搞刚就盯紧的手工水饺，这边吃到手工水饺，500米，热腾腾的牛肉面，而且这个是乌龙的，你看看没有？哎，好特别乌龙的面条哦，像你们家盐汤哦，药膳的呢，好像在喝那个药膳排骨的味道，很浓郁，中药的口味的汤头。好，你喝这个汤，这个很厉害呢，药膳汤头，你看没有？很香，对不对？哦，超浓郁的。告诉你，这个乌龙面也是超 Q 的，手工就不一样，吃起来口感比较紧致一点，不会就是水饺嘛，那个皮有没有炸了软破掉，这个一吃了，咬起来就非常的紧实，很有嚼劲，赞。这1博30的宵夜场真的很用心呢，不是随随便便的哦，简单朴实却非常的好吃。来，再来10颗。有没有听过中庸之道啊？饮食要8分饱，不要暴饮暴食嘛。我牛肉面真的不输外面的，哎，老板，我要再2碗啊！吃饱哦，该回房间困的啦。睡觉前我要多闻一下檜木的香气。呀，曾子瑜，你，晚安啦。
晒屁股喽！大伟哥，起床喽！哎，推哥起来了，快点，快点！干嘛？看日出啦！看日出穿这样干嘛？我刚泡澡啦。泡澡穿袜子呀！我泡上半身，你先不要管那么多，赶快起来看日出。我跟你讲，那个海日出这样升上来，哦，睡耶，哎，真的，就是耶，蛋黄从海里面跑出来，对不对？一颗样子，很漂亮啊。你忘记我们昨天有看夕阳哟？这边哦，太阳会这样沉下去，它会跑出来哦。出病！那我还是泡澡。不用泡了，瞌睡虫都被你吓走了。走了，外面可以骑脚踏车了，我们去吹吹垦丁温暖的风。哦，到了。一大早就可以骑着脚踏车，在这背山靠海的庭院绕啊绕，真的是太悠闲了，而且太舒服。早餐已经准备好了，你看多贴心呐！而且我们为了要把这片美丽的景色带给大家看，我们特别情商老板把早餐拿出来给我们在外面给我们享用，太贴心了啦！你看，坐在这个大自然的庭院里面，看着前面蓝蓝的大海，有没有？是不是有点海天一线的感觉？对啊，那个颜色是一模一样的呢。哇，真的是太漂亮！我在这边吃早餐可能会吃很多，因为我心胸宽阔，我的胃也变很宽阔了。本来就很宽阔，来吧。开动了，我的是日式的，哎，我的是西式的，还有日式跟西式可以选择，太贴心了，好不好？开动。这里的早餐有2种可以选，我选的是日式口味，全部是主厨贴心制作，吃完精神洋溢，头好壮壮。我选的是西式的，而且还有免费的buffet可以吃到饱啦，配着湛蓝色的天空和大海青色的草地，哦，不客气，开动喽！曾子瑜这次反调唱得很好，下次我们继续唱。观众朋友，不要想说垦丁是夏天才适合去啊，其实冬天垦丁的天气是很舒服啦，不会太热，温度刚刚好。没错，